上午好，因为这段季节呢，可能很多伙伴都出现了一些咳嗽的情况。其实咳嗽的话呢，很多的因素。刚刚我们在这个短视频当中听到了一句话，大家可能就想不到，当你发现自己就是你听见周围的别人在咳嗽的时候，你一定会有咳嗽的这种感受。还有一个是什么呢？咳嗽这件事情会出现一个结果，就是一旦咳起来之后，它停不了。所以它本来就是我们自身的一个神经传导所带来的一个诸多的问题，而我们很多时候呢，大家会发现，在止咳的这个领域当中，状态当中，大家特别喜欢吃的是什么呢？首先，第一，我们会很多人这段时间会去买什么化州橘红，会去选什么陈皮，化州橘红的话呢，可能大家没有见到过，它就是一个长的那个模样呢，会通过揉捏过之后呢，就有点像一个椭圆形的、长长的，像一个小冬瓜一样，整体这个样子。而我们在买化州橘红的时候呢，就会发现聪明人呢会，或者说现在厂家也很聪明了，他会把这个化州橘红的两端卖的会更贵一些。来，这个就是我们所能看到的化州橘红，大家看到没有？像我这个拿到的这个化州橘红，它是什么呢？两个头，它大概是这么长，但是呢，很多人买的是中间的这个切片，中间切的片，我们就把它想成一个冬瓜，这个大家就好理解了。我们到菜市场的话，一般人不太会喜欢要这个冬瓜头。为什么我们不要冬瓜头呢？因为在冬瓜的头里边，它的皮的量非常非常的大。我们会喜欢要冬瓜中间的这个部分，因为我去掉周围的一点皮就可以去食用。但是你会发现在化州橘红的这个卖法当中，大概是这么长嘛，它中间大概分了个5、6片，会把两个头单独拿出来销售，而头在化州橘红当中被当做什么呢？被当做精品。那么其实这个就告诉了我们一个结论，甚至包括陈皮是什么呢？陈皮是橘子的皮。我们为什么说大家在吃很多水果的时候，甚至我们在说吃植物的时候，甚至我们在吃在吃粮食的时候，都建议大家尽量要什么呢？尽量要带着它的外壳外皮去吃，因为对于我们人类来讲，可能大家总是说，哎呀，营养物质在皮上，我们要慢慢的区分。人类为什么会喜欢吃果实？人类为什么喜欢吃糖，而不太喜欢吃皮？因为我们通过大家在咳嗽的这个过程当中，大家会去选什么陈皮，选化州橘红，我们再看到了这个厂家的卖法，我们再想到所有的中药基本上都是植物的皮。大家日常当中最常用的，我们一个比较老的退热的药阿司匹林，来源于哪里呢？来源于柳树皮的提取物。其实我们就会慢慢的理解，其实在树皮当中，在植物的皮里边所蕴藏的大量的我们喝起来，因为化州橘红肯定不好喝，它是苦苦的、涩涩的这样的一些物质，这些物质，那么当你真的，比如说你现在咳得特别厉害，你喝点陈皮，喝点化州橘红管用吗？其实也不太管用。更注重的是什么呢？在化州橘红也好，在陈皮里也好，它所含有的多酚类的物质，它所含有的这种抗氧化的物质，其实会给你的身体持久性的提供一个什么抗炎的环境。所以，其实在中国自古以来，我们在所有所采取的这样的一个当地的大家当做一个药疗也好，当做食疗也好，我们说最标准的就是广东的凉茶，还有广东的这个陈皮，以及广东的这个橘红等等这样的一些非常带有特定的食材，那么它都在向我们传递着一个信念。其实中国人自古就对于这个所谓的抗炎、抗氧化有着非常丰富的认知，所以故意会把皮拿出来做深度的加工。然后你除了这些之外，甚至包括我们给大家讲过，四川人所吃的这个，我们所吃的就是这个，呃，花椒。花椒大家看到它也是一个果实的皮状结构，大家因为我们都见到过花椒，见到过八角，见到过桂皮这样的一些东西，其实这都是我们所说的在日常生活当中要养成的一个用植物的皮来调整我们身体炎症的一个习惯。那么在这一点上，我们跟大家讲过，可能大家也看到了，我们的 AKG 呢现在也是做了一个
技术的升级。现在呢，我们叫做 AKG 加。为什么叫 AKG 加呢？就是在这里边呢，我们增加了2个成分。大家可能看到的一个叫做那个茄子粉，大家觉得这有什么？我吃茄子行不行？其实还真的是不一样。因为这个就是我们所讲的，现在美国的技术，他们最早发现阿司匹林的时候呢，是从什么呢？是从我们所说的柳树皮当中提取的阿司匹林。因为现在我们可以把我们的茄子粉认定为是什么？是一种天然的辅酶 Q10，在茄子皮当中含有着茄子皮还有茄子的根这样的一些部位当中含有着非常丰富的这样的一个结构。但是呢，目前来讲的话呢，我们国内所使用的大量的辅酶 Q10是化工合成型，我们呢在采取的是天然提取物的结构，所以说它的成本呢就像维生素 C 一样。维生素 C 的话，你如果用南美针叶樱桃去提 VC，那么它的成本会高很多很多，但是呢，它对人体的安全性会强很多。而化工合成的 VC 价格就会低很多，所以这个我们所谓的升级，就是在里边增加了一些更先进的更全效的一个抗氧化物的结构。所以我们把它呢就是以后大家可能看到是一个偏绿色的瓶子，是AKG 加。而且我们也把它里边的一些成分的含量呢，从150呢提高到了170。大家不要小看这20%，其实是给大家增加了，你150到170嘛，增加了20个单位的话呢，它的实际的成本呢其实是增加了10%几。先不说别的原材料，先说就单它的这个核心成分 AKG， 我们大概就增加了从150到170。那么这样的话呢，它实际增加的是10%几的成本，但是我们还是尽量把这个，因为我们不想做这个遇难涨价的这样一个事情，还是希望把产品能够做好，能够更。因为昨天有一个伙伴问我，就是我们的这个SPD， 就是这个我以后讲课的时候可能会把它叫做肺蛋白。那么我们这个肺活性蛋白大概需要吃多少？大家记住，这个2粒是足够的，因为我们在每一粒当中都给大家使用的一个极限剂量，就是我们会在1粒当中给大家装满。所以我们在做这样的一些产品的时候呢，都是要求美方不使用辅料，就不使用各种的填充料，就是1粒浆当中都是相对来讲是比较足量的这种有效成分，而不在里边。所以我们为什么说可以建议大家把这个包装打开了去吃？因为很多人是不太敢做这样的一个承诺的，因为打开之后你就会发现，稍微懂点行的人会发现里边有很多的其实是一些淀粉类的物质，它是填充物，就它胶囊的实际的有效成分不高。我们在这里边的话呢，就是每一粒胶囊当中没有辅料，全都是各种样的一个有效成分。那么好，我们来看看今天的文章。那么在这个里面，他也谈到了就是保护肺部的6大补剂。我们看看，因为这段时间我们看到了全球很多人的观点，其实都是在里边的话要读懂，而在里面呢去做提取。那么在这里边，他也谈到了为什么很多人会出现嗅觉味觉的暂时消失。其实这个就是我们给大家讲的，为什么会我们的嗅觉细胞大量减少，就是因为你自己的整个的新陈代谢过程，你的嗅觉细胞的生产，包括整个的指挥的神经系统在炎症的状态之下有了一个失灵。那么还有一个我们所谓的就是新冠病毒干扰了我们肺部的氧气和血液的比例，因为你的肺产生了炎症之后，它自身的透过性会出现问题。所以当我们的肺透过性产生问题之后，就相当于我们刚刚的短视频里边也说了，大家会发现我们说起来咳嗽的时候，刚刚我还跟我的助理开了一个玩笑，我们就很少看到狗咳嗽，也很少看到猫咳嗽，就是他们很少会有咳的这个动作。咳的这个动作呢，我们在我们身边来讲的话呢，看到的基本上都是人，因为很重要的一个原因，我们人类是站立，我们直立行走，所以我们从肺，你只有通过一个气动的原理，把物体才能够喷到你的口腔里边来出去。而猫猫狗狗呢，它们是一个我们所谓的脊柱是横着的这个身材，所以它的这个咽喉和它的口腔和它的肺是在一个水平面上。所以我们很多时候大家要学会这样的一些原理，就是当你咳得特别厉害的时候，你尽量要让自己趴下。就是为什么要从动物身上学一些养生的原则。我们都看到刚刚的短视频里也在讲，大家呢要使用加湿器，但是我们发现小狗它是有一个什么动作呢？我们见到过它会舔自己的鼻腔。
舔自己的鼻腔，其实也是在给自己的呼吸道加湿，因为你通过把自己的唾液带到鼻腔这个动作中来，那么它自己的空气在进入鼻腔的时候，其实也是一个加湿的习惯。其实所有的动物都有着自己对于呼吸道、对于肠道、对于自身的一个保护性的能力。好，我们在这里。在日常的生活当中，大家一定要记住我们的血氧的水平。他这边给大家做了一个表格，那么你会发现，95到100，这个是一个绿灯的环境，这个就是一个非常正常的。所以我们正常人的话呢，应该这个水准上，91到93就是属于有点危险了，低于90那就是非常的危险，到80以下那就一定要做紧急治疗。那么我们在日常的里边的话，大家都是觉得我们出现了这个血氧的话呢，我们要去吸氧。吸氧呢是一个救急的方法，但是呢，我们不可能做到你24小时到任何地方都能够有制氧机背在身上。还有一个问题是什么呢？氧含量如果过高，就是你自己不是靠你自己的肺的调节功能，你的肺的调节是什么呢？你会发现，当你运动了，当你特别需要氧气的时候，你的呼吸频率会增加。当你不需要氧气的时候，你会很安静，就是你的肺的这个呼吸频率呢会变少。所以我们要更主要的要学会利用人的自主的调控性。而你如果不间断的吸氧的话，你又是让你的肺丧失了一个它自主的一个调控功能。所以我们不要觉得用外在的一些东西能够替代人类的自主的调控能力是没有办法去被替代的，就像小狗一样。小狗的整个基因当中，这个舔鼻子是所有狗都会的一个动作，所以你说你给它涂抹点东西，涂抹点这个滋润鼻子，它就不舔了吗？你说它冬天它就不舔了吗？它都不会的，都会去舔，因为这就是它基因当中所能够这个物种能够生存下来，它基因当中所带来的一个对自我的一个保护性的行为。好。我们就直接进入到主题，因为在这里边我们会看到，因为新冠除了会让我们的心还有肺产生问题之外，还有一个呢，它能够让我们的大脑产生损伤。那么它这里边呢介绍了6种让肺产生，就是对肺的有作用的补剂，其中第一个就是我们这段时间给大家谈的比较多的一个大家也比较熟悉的一个姜黄素。因为像这样的一些作者的话呢，他们我一直在给大家讲，很多的自媒体它是方向是对的，但是呢，他们对于更前沿的科学的掌控的内容会有点偏弱。就比如说像姜黄，这都是，所以他们大概率像这段时间所流行的辅酶 Q10啊等等的，其实都已经是淘汰型的产品，很老了，但它方向对，就他知道通过姜黄来，我们看一下。那么姜黄呢是一个非常著名的，就是大家都比较了解、都比较熟悉的一个对抗炎症的这种补剂。其实我们给大家讲过，姜黄呢在我们的这个 AKG 当中呢是作为一个辅助性材料在使用，我们在用，但是呢还是有很多的东西的特性比姜黄的能力已经变得更强了。但是大家要理解的是什么？来，你看到这里，我们看到这样一句话没有？慢性阻塞性肺病，就是慢阻肺和肺癌这样的一个慢性炎症性疾病，是导致肺癌患者死亡的主要原因，但是目前没有药物可以用。为什么说纯净生活抗炎自救是很多人人生的最后一个法宝？你会发现只能利用调整慢性炎症，只不过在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姜黄的功能其实是偏弱，但是它是有这个方向的，也是知道通过姜黄可以对抗慢性炎症来达到了这样的一个结果。好，我们在这里面会发现它这里边就是通过一些实验结果，通过一些实验，包括它诱导产生的这个脂多糖等等等白介素的产生等等，来，在这里边大家会发现没有？在这里边他提到了一句话，是我们想给大家重点去讲解的，就是以剂量依赖性的方式表现了什么呢？抗炎活性。所以说姜黄你要吃到极大的剂量，所以大家说那我吃点姜行不行？那更不可能了。所以我们一直给大家讲，建议大家是从小到大，就像我们说的，化州橘红好喝吗？一定不好喝，它不甜嘛。
算这个苦苦涩涩的一个东西，越泡越苦。那么像化州橘红也好像陈皮也好，都不是多好吃的物质。它什么叫剂量依赖性？就是上次我们跟大家讲的岳阳的这个胶子茶，都是小剂量，我常年用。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个成本高不高？也很高。现在陈皮其实也很贵，而且陈皮目前来讲的话，你如果买到真正是陈年的，储存了时间很长的，那么它里边的多酚物质各方面的这种抗氧化物质各方面都比较黄酮物质比较高的，那么这样的一个陈皮的话，其实成本的话呢也非常非常高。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我们要做的是，为什么我们采取的是美国的一些手段，就是它通过提取，那么我们把橘子把这个哪怕是茄子皮，哪怕是这个花椰菜当中的这个萝卜硫素等等的各种的强效的抗氧化物质，把它做了一个提取，这样的话能够让我们一口吞下。其实呢，就像我们所说的蛋白粉一样，大家听起来这样的一包蛋白粉，它的价格呢听起来不低，但是你如果算蛋白质的量，其实它比牛奶要便宜很多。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讲的，大家要懂得要剂量依赖，你吃不到这个量，它很难产生的这样的一个作用。来，我们看到研究人员得出结论是什么呢？姜黄素类似的这种活化物质以剂量依赖的形式表现出来的一个抗炎活性，这个就是我们让大家理解的，原来一些抗氧化、抗炎其实才是针对慢性炎症，这才是我们肺病的一个基础的保养手段。还有下一步也看到了 VC 等抗氧化剂，其实还是增强了肺上皮细胞抵抗病毒的能力。其实 VC 在这里边是什么呢？它是能够针对我们所谓的肺活性蛋白，就是我们所谓的 SPD， 这是叫肺防御蛋白嘛，肺上皮细胞也是能够增加它的一些抗病毒的功能。那么在这里边你会发现，它是依托于转运蛋白呀，依托于其他的一些包括它对于这个人体上皮细胞的综合影响呢，等等的实现。但是这个过程呢，都是属于要比较漫长，我们要养成日常通过VC 主要存在在哪里呢？我们跟大家讲过，像我比较喜欢吃的生吃的蔬菜等等的，其实这些天然性的 VC 呢，我们普通人的能够摄入机会偏少，不是特别的多，因为我们大多数中国人呢喜欢吃蔬菜。VC 呢水溶性很强，而且 VC 呢抗氧化这个非常的快，就它自己 VC 是靠牺牲自己保护了别人，就它一旦接触到空气就会被氧化掉，所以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大多数都会处于一个 VC 缺乏的状态。所以我看到很多女孩子以前为了美白直接吃柠檬，我也挺佩服这些女孩子的，就是这么酸的一个东西能够直接把它这么直接吃下去。好，除了这些之外，还有一个大家看到没有？胡皮素、芦丁等等类黄酮。我们跟大家讲过，其实胡皮素包括在我们的产品当中呢也有使用，芦丁呢我们没有用。其实这都是一些植物当中的提取成分，就包括我们所谓的现在我们里边所使用的这个 PQQ 啊等一些更先进的或者说更全效的一些保护性成分。其实大家会发现整体的方向都是一样的。那么好，在这里边也会发现，那么谈到一个观点是什么呢？那么通过胡皮素也是通过预防寒性蛋白酶的一个来作用，来做成了我们自身的一个防护疾病的这样的一个价值。胡皮素呢，我们看到它的类别是什么？也是一个植物类黄酮。其实我们所说的，大家用这个我们这个化州橘红，包括用陈皮，这都是植物黄酮的一种方式，但是都是一种，它也是一种。来，我们看看这个文章里面怎么写的。胡皮素是一种植物类黄酮，它也是一种有效的抗氧化剂和抗炎剂。其实中草药我们再三跟大家强调，广东的凉茶，包括我们所谓的陈皮，包括所谓的这个化州的橘红，都是这样的一个核心的原理。所有的中草药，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美国不是没有中医，美国不是不认可中医，是美国对于天然药材的理解和中国人是不一样的。中国人看重的是什么呢？就是这个配方。就比如说我的君臣佐使的一个方子，美国人不是，美国人看的是这个成分。就是当他们理解了原来它都是你包括它这里边所说的像胡皮素啊，什么抗氧，包括芦丁啊，芦丁我们在中国人在用在哪里呢？大家知不知道芦丁黄酮什么里边会含的最多？芦丁黄酮
什么里面会含的最多？芦丁黄酮其实就是我们在苦荞当中，就是为什么建议很多大家都说，哎呀，我有心脑血管疾病，医生会建议你吃点苦荞。苦荞里边含量苦荞里边有着非常丰富的芦丁的含量，但是你会发现它叫啥？它叫苦荞。苦荞就决定了这个东西有两个名字，不有两个，一个是什么呢？它是荞麦的一种，但是它很苦。那么为什么说苦荞只要是不苦，它就不对了？就是因为芦丁这个玩意儿不好喝，它就是这个味道。那么我们现在大家在凉山地区，四川的凉山地区盛产的是什么呢？苦荞茶，还有什么呢？苦荞米。我们很多心脑血管疾病的患者都用苦，但是呢，大家以前都是又会觉得喝苦荞茶好像我现在高血压也没降下去，会认为苦荞茶无效。但是呢，芦丁黄酮它确实是有作用的，大家现在就理解了，这个就是一个需要什么呢？需要我们在你没有出现高血压的时候，你用什么芦丁啊，你用这个苦荞泡泡茶是有用的。那么当你已经出现了症状，就像我们所说的纯净生活抗炎自救，它可以算作两个板块。比如说我现在什么症状都没有，那么我用纯净生活的方式，就比如说我像广东人，我没有什么症状，我就喝这个陈皮，我就常年喝着这个化州橘红，这种持久性的抗炎对你的未来一定有好处。但是当你已经有了症状之后，你指望着喝陈皮能够把你的这个肺病治好，指望着喝化州橘红能够把你的肺病治好，这个就有点勉为其难。这就跟我们高血压的人，大家以前用过什么梅茶？梅茶的话呢，我们在这个就是梅茶我们在那个什么，在就是也是个伏羲茶，我们在这个制显沉水饮当中也在用，但是这样的一些成分呢，基本上会被我们当做了一种辅助性的材料。因为当大家已经出现了症状之后，需要的是什么？类似于阿司匹林这类的柳树皮的提取物，你再用柳树皮煮水，它的溶出的量会非常的低微。就是你日常，你比如说你用全松茶呀等等都没问题，但是呢，你一旦出现了之后，但是大家在没有出现疾病的时候，谁也不爱吃苦荞。它叫苦荞，它肯定不好吃。就是大家像广东人有个良好的喝化州橘红的习惯，很多北方人和我们内地人都没有这个习惯，都是临时抱佛脚。所以大家要懂得，在临时抱佛脚的时候，就更需要依赖于美国的这样的一个强效的提取物。这就是恰恰我们为什么会说纯净生活是基础，那么抗炎自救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要接受美国的这样的一个提取的这样一个产品，就是能够更浓缩、更强效一些。但是因为它是生物提取物，在美国是属于食物类，所以它是允许你这样去用。但是在我们国内，你比如说辅酶 Q10这样的一个东西的话呢，它在我们国内没有把它当做食物性的成分，所以我们在包装上就把它标注了它的原材料，就相当于我们把阿司匹林标注成了柳树皮。或者说它的浓缩粉，它的提取物是这样的一个方式，大家要理解一下。好，在这里边你会看到，来，我们看到这里边怎么会描述的？那么胡皮素是什么呢？降低了我们体内体外的这一些我们的一些炎症因子的一些表达，那么得到了一个结论，胡皮素也能够预防我们肺气肿的延长。其实这些都是在表达是什么呢？我们在日常的生活当中所强化的这样的一些抗氧化的物质。所以大家想保护肺，你现在没有出现肺部问题的时候，可以不使用这样的一些产品。你说我可能想物美价廉一点，那么就要懂得用胡皮素啊等等。其实你用到这些东西一定要记住，你用到真正的胡皮素也不便宜。也不便宜。真正意义上，我们在美国看到过高浓度的胡皮素、高浓度的这样的一些芦丁，它只要是提纯过之后，提纯过芦丁之后，那么它对于这个，就我们假设说它是从苦荞里面提取过大量的这个芦丁之后，这种成本其实它的原材料浪费是非常非常高的。好，在下面还有一个，就是我们一直在给大家讲的维生素 D3。大家很多时候呢，一直对于维生素，中国的你去中国问医生，大多数的医生告诉你，维生素 D 呢是跟谁相关呢？和这个骨骼相关。但是你会发现，目前在国际上，在一些细胞生物学的期刊上，都会有这种维生素 D 减少肺部炎症的一些做法。所以大家在我们的这种生活当中，把维生素 D 当做一个人人必吃的一个基础性产品。这个是要，然后呢，不用维生素 D 跟 AKG 不用分任何的疾病，
还有蛋白质粉这样的，包括亚麻籽油这样的一些物质，我希望大家是人人必吃。因为维生素 D 呢，它的成本本来不高，所以我们先把一些基础的东西做好，这样的话能够避免我们的身体出现各种的炎症性的反应状态。除了这些之外，我们再往下看。维生素他讲的维生素 D3，那么在这里面它也是通过了一些作用机理，我们就不太去说了啊。我们在这里面看到它这边红字部分，图片的红字部分，维生素 D3 通过减少线粒体的分裂和线粒体的自噬，那么自噬来减少什么呢？我们一些诱导上皮细胞炎症的一些过程。其实大家会发现，维生素 D 呢，它不单单是一个跟骨骼相关，但是维生素 D 大家在服用的过程当中，还有一个产品，就是我再给大家提示一下，就是我们的这个纳豆红曲。大家不用觉得纳豆红曲呢是只针对于心脑血管疾病的患者，任何人都可以吃，因为这是一个良好的维生素 K2 的一个基本来源。维生素 K2 呢两个产生途径，一个是什么呢？你肠道里边的益生菌含量非常高，肠道里边的益生菌含量非常高，它自己能够产生维生素 K2。但是当我们如果说每个人担心自己的肠道益生菌不够的时候，你可以通过补充益生菌的方式，老年人因为大家都会有一些心脑血管疾病的风险，适当的补充一点纳豆红曲对大家没有坏处，就是它跟维生素 D 的结合之后，不管是从保护骨骼还是我们对抗各种的慢性炎症，都是有着非常丰富的作用的。好，在这里边又看到了我们再三给大家强调的一个成分，乙酰半胱氨酸 NAC 的话呢，在我们这两款产品当中我们都有。其实这就是我们所谓的一个日常生活当中啊，中国人就是我们在用中药在干啥？我们在用很多的肺部的中药，包括我们用燕窝等等之类的。来，我们看这句话，都在干的是什么呢？在人民日报的这个专家当中，他也提到了那个一点，就是只不过是什么呢？在咳痰当中也提到了这个乙酰半胱氨酸这样的一个成分，在人民日报的推荐当中也有这样的一个成分。那么在这里边的话呢，大家要理解这个乙酰半胱氨酸叫 NAC 的话呢，我们这里边两个都在用。其实我们以前更看重的是什么呢？它对于我们身体肺部的一个谷胱甘肽的一个调整水平，这个里边也谈到这样一点。那么它自己是什么呢？能够减少我们的支气管和肺部的一些炎症。所以你会发现，当我们去像这样的一些成分的话呢，大家在以前对它是不了解、不认知的，这都是我们在给大家强化去使用。那么，而且我们的这个乙酰半胱氨酸是来自于一些燕窝的这样的一个提取物，它不是一个我不太喜欢用合成物，因为大家作为普通人是很难理解这个合成啊与这个提取之间的一个本质的这样的一个区别。来，我们看到这个里面多次的研究回顾会出现一个那个什么样的结果呢？就是来600毫克的 NAC 每天2次能够显著改善。所以我们这个产品的话，昨天有人在问我，就是这两个作为慢阻肺和他父亲应该是肺部做了手术怎么去处理，就是这个2粒，这个1到2粒组合在一起吃，就能够达到我们所说的这个剂量。除了这个之外，大家会看到没有？还有一个菠萝蛋白酶。菠萝蛋白酶大家看到没有？这是从植物的根茎或果实当中提取的蛋白酶，所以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样的一些物质，它对我们的其实它的成本是非常非常高，因为你会发现我们买菠萝就很贵，而且菠萝它从根茎，就像我们所说的从茄子皮当中所提取的一些蛋白酶原理是一致的，就是当我们做了这样的一些提取之后，你这个菠萝总不可能再用于别的用途去做罐头是不可能的，所以当它被提取过之后的话呢，这种天然物质的话呢，想要对身体好，我们只能去接受它的这样的一个成本。那么菠萝蛋白酶呢？我们没有去用，但是呢，我们用的是什么呢？其他的植物当中所提取的蛋白酶的结构，其实目的原理呢是一样的。因为在我们看来的话呢，包括我们所说的像亚精胺呐等等的，亚精胺是什么呢？亚精胺是从小麦胚芽当中提取的蛋白酶。
小麦胚芽的整个成本就已经是小麦的精华部分，那么从这里边又提取了一定量的蛋白酶的结构，所以说它的抗炎的作用呢和菠萝蛋白酶呢会更强一些，所以我们是这样的去做的这样的一个基本的组方，所以你会发现。包括伤口愈合呀，包括降低炎症因子啊等等的，其实，这样的一个基本的组方结构，方向几乎就是我们所给大家做的这个肺蛋白，因为它从这个肺 SPD 这个肺防御蛋白，那么包括我们所说的这个 NAC， 就是乙酰半胱氨酸。这个里边都是一些标注的成分，还有一些就是我们在这里边呢用的就是一些其他的这种抗炎结构，我们没有用菠萝蛋白酶，我们用的是亚精胺，还有呢就是一些其他的就是我们所谓的从肺营养、肺防御，包括肺消炎等等的一个综合角度上对这个配方的一个组织，所以你会发现它这里边所谈到的6种物质，我们这里面大概用了10多种，更综合的体现了这样的一个基础的思想。好，在这里边来我们会看到。最大的疾病是什么呢？来，我们看到阳了以后会引发我们身体的什么呢？叫做炎症风暴。炎症风暴，大家就是跟大家讲的，就是日常来讲的话呢，我们激发免疫系统。所以你会发现，张文宏给大家一个建议是什么？就是他做这个抗炎处理来不及，他用了激素，但是激素呢是一个医生可以使用的偏极端的一个炎症控制的方法。我们日常普通人呢是不太建议去用的，所以大家要知道的是什么呢？我们一直在给大家说，病毒呢是一个身体的检测器，它来测试你身体有多少种的问题。那么当它出现了这样的一个病毒感染之后，你身体是否产生炎症风暴是第一个。所以我们的很多伙伴说发现，哎，我阳了1天怎么就好了？那么你阳了1天你好了，就证明你的身体没有产生炎症风暴，这是个很好的事情。这个就是你们有时候在问我。为什么我会咳嗽？我咳嗽1个月了，为什么我会拉肚子？为什么我会失去嗅觉？为什么会头疼？等等等等，你会发现都一样的。所以说，保护肺部健康是一个大的前提。你会发现在我们整个的这个方案当中，我们会有护肤的方案，我们会有什么呢？保护肺的方案，我们会有什么呢？保护肠道的方案。因为这几个地方都是人类开口的地方。我们没有太设置保护心脏的方案，你只要把肠道保护好了，把肺保护好了，你的心脏不会差。心肌炎，我们很多人在你没有得新冠的时候，你心肌炎不会发作出来，对吧？因为它是你没有一个病毒侵入，你的血液的载量没有问题的时候，它不会伤害到你的心脏，所以我们会有保护，我们会保护整个的这个消化道，因为肝脏是我们的消化道。我们为什么会有保护肾脏？因为肾脏是我们的一个排泄通道。而对于我们的什么心脏啊、大脑啊这些重要物质的保护，其实是保护外围而实现的，不是说你把皇宫里边放多少兵，你要在城墙外做好一个防守，这是一个理论思想的一个问题。好，我们看到这样一个里面，来，他所谈到的一个观点，就是尽量降低炎症水平。那么这些补剂大多数通过降低炎症生活。那么除了补剂之外，还有一个大家在日常的这种生活当中，来怎样去治疗的？来，我们看它的炎症的原因和方法。这里边谈到了几个方式。方式是什么呢？第一，食物破坏肠道屏障，引发肠漏，激活免疫系统。这就是我们为什么建议大家一定要做一次 IgG 检测，因为你不做 IgG 检测，我们谁都不知道什么食物激发了你的肠道免疫反应。一定要记住，你的食物，食物不耐受是什么呢？食物不耐受就是你自己所吃的这个食物本身，它能够进入了，因为食物本身一定是可以进入到我们的血液的，进入到我们的血管的，进入到我们的肠道的。但是呢，这个食物呢是你所不耐受的，它就是引发了你身体的一个清除反应，所以大概率就是什么呢？我们所说的什么蛋白质类的食物。好，第二个，高糖高胰岛素水平导致的慢性炎症。大家在饮食当中，你们吃的蛋糕、面包、这个油条，甚至包括我们所讲的什么米饭、面条、包子、饺子等等，都是属于高糖。这样的话会导致我们的慢性炎症的发生。所以，为什么中国人很多人出现这次新冠之后的反应特别的强烈，就是我们都是处于你反应越强烈，证明你的炎症越出现什么？出现了日常生活当中的累积状态，被
病毒所诱发。我们看第三，植物由高温下引发脂质体被氧化，诱发炎症。植物由高温这个状态呢，在国外的概率不高，因为他们不太吃炒菜，而且国外的炒菜呢，或者说国外的，你会发现做西餐的人呢，基本上用的是黄油。黄油呢，其实就是类似于中国人以前用的猪油，它是一个饱和脂肪酸。饱和脂肪酸，大家因为总是在问我们猪油好还是不好，猪油其实就一个好处，就它不会产生被氧化的过程。但是呢，饱和脂肪酸摄入过多之后，也会让我们身体产生负担，这一点是明确的。好，但是中国人呢，太喜欢用什么这个油炸，包括我们炸鱼，包括我们炸的这种薯条，反正就是各种的这种油炸性的食物。中国人吃的呢比国外人吃很多，甚至中国人吃菜讲究爆炒。爆炒本身你能到爆这个地步，你的油温就肯定是高的。好，我们再看第四。第四是什么呢？热量堆积。热量过剩堆积在脂肪引发的炎症。那么热量过剩是我们当代中国人普遍所常见的一个现象，就是我们的饮食当中都是采取的是大多数人就是你精米白面加油嘛，都是一种高热量饮食，就是我们常说的黄焖鸡米饭等等的什么过油肉拌面这样的一个吃法。所以你会发现这四条我们说到的这四条，大家在目前来讲你们对号入座，就是知道我们身上都会有炎症。这样的话呢，就会让我们在面对新冠的诱发的时候出现了非常大的一个基础的风险。还有一个第五条，食物过敏和食物不耐受，这个其实跟刚刚我们说的第一条是一个原因，然后导致了特定的个体免疫。食物破坏肠道屏障呢，有一些是共同的，所以我们会通过怎么来预防第一条呢？预防食物破坏肠道屏障呢？你要加厚你的肠道屏障嘛。加厚肠道屏障之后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呢？主要原因就是我们大量的通过益生菌来调整我们的肠壁，那么通过蛋白质粉让我们的这个上皮细胞变厚等等这样一个原因。好，那么第六条，年龄增大衰老细胞累积分泌，那么这一点能不能预防？当然可以，这一点就需要更强效的。为什么我们会说年轻人其实你吃化州橘红，吃陈皮，吃什么豆汁儿，吃蔬菜，吃水果是够的，但是老年人是不够的。老年人就要增加一些更强效的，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细胞的，这包括 AKG 这种。为啥说大家为什么会说AKG 在国外被列为了叫做一个抗衰老成分，甚至亚精胺也被叫做抗衰老成分。那么抗衰老是什么呢？你就会发现抗衰老本身的一个核心价值就是抗炎，它要避免你的衰老细胞的累积。所以说这个对于我们的老年人是一定要用的，就是如果说大家能够经济上能够允许的话，如果大家上经济不允许，也要懂得衰老细胞的累积如何去清除。一些简单的方式其实就是什么呢？自我清除。衰老细胞的自我清除怎么办？饥饿，饿着自己。老年人年纪大了之后要懂得通过衰老细胞的清除，但是老年人呢，就是当我们要去用饥饿这个方式是非常容易清除衰老细胞的。因为我昨天晚上就没吃饭，你们看到我没晒晚餐就是我没吃。大家为什么会觉得衰老细胞的，我们说过它的清除是什么呢？就是通过饥饿的时候，我们的年轻细胞会把衰老的细胞当做食物吃掉，这个叫做细胞自噬原理。但是有一个问题，老年人呢在面对这样的一个方式的时候，会出现一个，就是我们本来的消化系统能力就偏弱，消化系统能力偏弱，你再去让它少吃一餐，或者说采取饥饿的时候呢，会造成我们老年人的营养不足。所以大家如果说采取饥饿的方式，就是每天我用2餐的方式，就一定要用蛋白粉，用这样的一些方式把自己的蛋白质补足，我的蛋白质补足，我的维生素补足，我的矿物质补足等等，就是我把我的基础东西补足。来，我们看一下它下面方法是什么呢？减少谷物和豆类。那么这也就是我们所讲的凝集素反应。凝集素的话呢，但是作为我们中国人来讲的话呢，就是要懂得通过我们的浸泡，通过我们的微发芽，包括我们为什么给大家做的8针羹，因为大家在家里边做豆类的话呢，很难去除掉凝集素，就是凝集素本身也是诱发炎症的一个因素。就像我们讲的豆类的最大好处是什么呢？凝集素是什么呢？其实凝集素就是嘌呤植酸这样的一些东西。
就是我们通过一些微发芽，通过一些工业化的处理，能够把它做的一个物理性的这样的一个去除，生物去除。所以这就是我们为什么要给大家加工的一些豆类。如果大家自己在家里边吃豆类的话呢，尽量做成一个微发芽状态，就是稍微一发芽就可以，不能发大。一旦发大之后，你说这个豆芽菜就没有蛋白质了，它跟豆类的优势又没有了。但是你如果豆类完全不浸泡，完全不发芽，完全不做这个处理的话呢，凝集素确实有点高。这个大家要理解，就是我们为什么给大家做了这样的一个豆类的这样的一个品种。还有一个就是控制碳水和总热量，那么这个很简单，就是让我们自己的血糖不要上去，就这样一个目的。还有就是减少我们的这样一个植物油，还有一个排除对身体的过敏性的食物，这也是美国的一些建议。就是中国人其实对于谷物和豆类呢，和国外的人相比呢，我们的基因上比他们会好一点，因为我们是农耕民族。国外的人呢是游牧民族，他们吃谷物的机会更少，所以他们是以草饲和肉类为主。那么中国人呢，对于凝集素的耐受力会更强，而且凝集素呢，它有一个特性，就是我们可以通过多吃维生素来大量的吃蔬菜抵消掉，因为凝集素会让我们的这个维生素的被排出，这样的话我们通过大量的蔬菜呢能够调整回来。好，你看它这里边呢，提供了一个他们的一个补剂的一个推荐，一个小绿。小绿是什么呢？小绿其实就是我们所说的小球藻片。小球藻片的话呢，作为一个基础的维生素的一个来源。还有一个呢，鱼油。鱼油呢，其实也是一个美国人的理念，他们喜欢用鱼油，但是我们中国人呢，更建议大家用亚麻籽油，因为我们还是那句话，我们还是个农耕民族，我们更偏向于植物化。那么维生素 C 其实也是抗氧化，所以大家你会发现，你真正能够读懂了抗炎自救这样的一些知识之外，你就会发现所有的这样的一些文章，基本上呢都是在指向的这样的一个方向当中。来，我们再看看这样的一个文章吧。肺气肿，肺气肿呢也是我们当代一些人所常见的一些疾病的由来。那么肺气肿它是什么样的一个特征？它是一个大家看到它的描述了没有？进展非常缓慢，而且它是一种我们简单化理解肺泡的损伤。但是肺气肿就是什么呢？肺气肿其实就有一点点像肝硬化，进展非常缓慢，它不可逆，就是这个细胞它已经硬化掉了，就不可逆。但是我们要干的事情是什么？你不是有一个肺泡，你还有一堆，所以说你不是有一个肝细胞，你还有一堆。那么你要做到的是什么呢？阻止它的过程，不让它，然后什么呢？不让它蔓延开。这也就是我们所讲的，在针对于现在很多人所出现肺气肿的这样的一个家庭当中的一些护理习惯。大家在日常生活当中其实能听到一句话吗？我的肺被气炸了。肺怎么被气炸了？一会儿我们会说说这个事儿。中国的很多民间俗语，还有一个是什么呢？大家听到过没有？就是一个孩子就是噔噔噔在外边跑步运动，满头大汗回家。你们可能没有这个习惯了，你们的老人就是比我还要再大一代，70岁以上的人，或者说60岁以上的人，会有一个习惯，绝不让孩子，因为很多孩子自己是不懂的，在外面玩得很累，满头大汗，绝不允许孩子喝井水，因为井水是很凉的，喝了井水之后说容易肺炸。但是我们在现实生活当中看到过很多的年轻人打球、踢球，一身大汗，吨喝了一个饮料之后导致心衰死亡。其实这就是以前说的肺炸。那么肺为什么会炸？它是怎么去描述这件事情的？一会儿我们会说到这个事儿，当做一个提示吧。好，我们先要了解这个肺气肿的事情。那么我们要知道肺气肿是怎么样的怎么来的。首先一点我们要理解是什么呢？肺气肿是什么呢？大家在老慢支，就是老年慢性支气管炎，叫老慢支，叫老年慢性支气管炎。大家要记住，这个里边的话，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到了年纪大了之后，就像老寒腿、老慢支，它有一个老字在前边，这都是一个在年轻的时候要开始预防的。因为你一旦到了就是一个慢性炎症的一个逐步的累积过程，你年龄越大之后，你所产生的这个症状的可能性就要越大，所以叫老慢支。好，还有一个气管炎。气管炎呢是我们所
相对来讲，你感冒了，你造成了这个呼吸道感染，会造成你的急性气管炎，这个也会。但是呢，你会发现，来，我们看到这样一点，有感染和慢性炎症的刺激，导致你的支气管狭窄，这也就是我们所说的，我们那天有多少条支气管，我们有多少条通道，我们有20几条，就是大家可能想象，就在你的咽喉到你的肺这个点地方有个20几条通道，我们至少能够想象到它哪条通道都不太宽，都不太宽的时候，为什么会出现这个支气管炎？就是因为它自身一旦产生了炎症，我们会有粘液出来，我们就像咳的这个咳痰一样嘛，这个粘液就很容易把你的这个气道堵塞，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就容易出现。来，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问题。来，那么好，我们看这张图。这里边呢就是一个大大的肺，粉粉嫩嫩的。那么正常的肺泡是这个样子的，受损的肺泡，这个就是我们所谓的，大家看到没有，在这个地方，如果在 CT 或者在 X 光之下，这就是一个结节。大家看到，大家能看到这个图片吧？你会发现它是2个结儿，这就是我们所谓的结节的一个状态，就是有结节就证明你的肺泡受了一定的受过损伤。好，在这个里边来，我们看到。我们要了解一下人类的呼吸，就是我们一旦吸气的时候，我们的支气管、细支气管都会扩张，就我们这个20几条支气管全会扩张，让气体呢进入肺泡。那么呼气的时候，其实它就是一个气球的这个原理，进出进出进出。那么在这个时候是什么呢？我们一旦会出现你的支气管过于狭窄，或者你的气道不通，进气量会减少，还有它的里边。其实所谓的就是进氧气出二氧化碳，这就是我们肺的一个代谢。但是你如果出不来这个二氧化碳，它在这里边占住了空间，那么为什么说白肺的患者会非常的风险？我们这次新冠之后有很多人都会出现白肺。白肺是什么？二氧化碳它在这个里边占据了空间，氧气就进不来。你如果出现了白肺呢？你这里边呢，你都已经不是一个二氧化碳，好歹我们在 X 光上面看它还是个气体，还是个通透的。但是呢，你如果说产生了白肺的话，你的肺里边会产生大量的什么呢？组织液，它更会把这个气泡，把这个肺泡所占住，让氧气呢就进不来。就是我们说，我们呢简单理解，我们的肺就是一个酒店，我有100个房间，100个房间呢，我们的这个肺结节可能就比如说代表着你有2个房间漏水了。这2个房间不能住人，我还有98个房间可以用。但是呢，你一旦出现了这个我们所谓的就是二氧化碳的这个交换的这个转移，你可能会有15个房间又不能用了。那么这会儿的话呢，你可能就只有80来个房间是能够用，这会儿就会让你的营业额减少。那么对于我们的身体来讲，就是你的呼吸的氧气会变少。那么如果说你就说少量的结节不会影响你的，就你作为你的收入来讲，你说我有100个房间，我只要能有80个房间能做经营，能有人住，我的收入就不会出现太大的问题，我的吃吃喝喝就够，所以你感觉不到什么。但是呢，这个隐患我们一定要知道，就是你一旦20、30、40、50、60，你如果逐步从20个逐步的扩张，等你有50个房间不能用了，你的收入就不够了。这就是我们肺的疾病开始出现的一个原因。所以我们一旦出现了呼吸道的这个减少，我们会出现什么呢？支气管炎之后说，你会用嘴呼吸，因为你的气道狭窄，你会拼命的改变呼吸的习惯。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在日常的生活当中，大家出现了白肺，出现了肺粘液，那么你这个房间里边都已经被其他的这个物资所侵占，变成了仓库，更不能去住人了。所以这样去理解我们的肺就可以了。好，刚刚我们跟大家讲过一个问题，你会发现体位排痰为什么会有这样的一个方式？这一点大家一定要学一学。来，我们看张就叫体位排痰。人类为什么我们说大家在做各种运动的时候，我们不建议大家只做一个跑步，因为当大家真的只做跑步的时候，你会出现什么原因？你会出现你只有下肢在运动，你的肺是在一个位置上的。大家是不是就理解了我再三跟你们讲的，我们在做力量训练的时候是变换了各种的角度，
比如说，我昨天做了一个什么呢？斜板的这样的一个转的动作，包括我们做缠柔的时候会有躺的一个动作。其实你各种的动作会让你的肺变形。那么像体位排痰，但是这个大家在日常生活当中呢会有点难度，就是你们很难知道自己的痰在哪个位置上，但是你会发现它没有一个站立的姿态。所以我们刚才跟大家讲过，为什么猫猫狗狗就不太会出现这个情况，就是因为它们大多数时间，它的方位和我们的人是不太一致的。我们人的直立、站立这个姿态，是很多时候其实还不太符合我们人类的一个基因。人类的站立的史还是太短。好，在这里边他也谈到了一个扣背呀等等的这样的一些基本的方式。所以在这里边呢，我们会他最后的一个结论。所以我们先看他这段内容吧。这段内容呢，他也谈到了肺气肿和支气管炎的，他们主要的问题是慢性炎症的刺激，每天就会有。但是呢，刚刚我们说了，我们很难观察出来这个它是哪个肺哪个位置是肺叶哪个角度上会出现的这个炎症，所以整体性的把我们的肺保护好，这个是一个更切实可行的一个方式。好，在这里边来，我们看到，那么它其中谈到了一个雾化吸入法。其实雾化吸入法的话呢，没必要这么复杂。我们呢，大家呢就是蒸汽吸入，包括我们所讲的，就是让我们的支气管内分泌物湿化。什么叫支气管内分泌物湿化？就是我们一直所说的，你这个表面的活性蛋白，还有它里边所带来的这样的一个润滑类的物质要有着足够。所以我们日常来讲的话，甚至拿一个热水这么，这个都是属于让我们的里边湿化的一个过程。所以我们强调的给大家要学会用加湿器呀等等的，都是这样的一个目的。好，在这里边我们看到它的结论。那么肺气肿慢阻肺是一种持续性气流受阻的一个疾病，要有长期性的计划，甚至包括戒烟。其实戒烟就是什么呢？在这个里边的话呢，说的比较笼统了。戒烟其实更主要的一个描述是应该戒除慢性炎症的诱导因素。你把烟戒了，汽车尾气算不算？当然也算。粉尘算不算？也算。这都是我们导致慢性炎症的一个基本因素。所以说，通过慢性炎症的整体控制，通过营养支持、运动等等的，才能达到这样的一个目的。